宜兰县有33座天桥，也毋过这医护的单位煞拢无统一，有的是拢无整理，有的是根本就无人咧使用，应该爱拆掉的。即马县府就讲有设一个小组，要求各主管机关来定期检测。 民众伫咧天桥顶行，要过详细看，会人看到油漆拢已经翘起来，光线拢看现现，年久无修，桥的结构也损害。大溪国小头前这座天桥，因为跨过铁基啊路，学生甲民众拢会对正过。这个天桥是如果可以维持住，或是可以把它整修或什么的，那我们如果要到后面的那一个进行3年教育什么的话。 当然会啊，那个安全很多。学校讲，普通时带学生去做山野教育时阵，为了学生的安全，也会行这座天桥。因为省道一般车甲山石车真多，但是这座天桥年久无修。官府统计，宜兰县总共有33座天桥，维护管理单位真复杂，有县府的各处室，也有乡镇市公所，有的拢无人行囥在后，也无拆。 有县议员质疑天桥这人管正歹找到主管单位，既然天桥也搁伫咧，县府应该看相关单位针对桥的安全结果进行稽查。其实相关单位，不管是教育处或者是县府交通处，应该都针对这个桥梁的安全结构部分，一定要做一个定期的稽查。整个县政府这边，那也有成立一个督导小组，那进行整个有没有落实检测的一个工作。 县府讲，依照中央的标准，天桥2年爱检测一遍。县府交通处所下面是1年检测一遍，要成立督导小组伫咧监督。目前各单位拢有真正伫咧做检测，所来依照检测的结果甲危害情形，对天桥做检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